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凯哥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后面这辆车。这辆车子不知道怎么被蹭了一下，然后车主想走保险，保险公司人来了以后跟他说：“你这里做一下抛光就好了。”然后车主非要做一下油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朋友们看一下，就是这辆车，它在小区里面停着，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给划了一下，上面有几道划痕。其实这几道划痕看上去像是别人车上面的油漆挤到这上面了，车主洗了一下，车也没有洗掉。今天他问我，如果要赔油漆的话需要多少钱，我说400块钱，然后他给保险公司打电话报了一个车水险，但是保险公司的人员来了以后，他说这地方没有必要做油漆，抛光就可以处理掉，也就几十块钱，让车主自己花钱修理一下。他说如果报保险赔油漆的话能赔400多块钱，但是第2年的保费可能有所增加。反正车主就是坚持要做油漆。其实我也看出来了，车主就是想让保险公司赔他一些钱，然后他拿出来一部分做一个抛光，自己还能剩下一些钱。但是保险公司的人也不傻，他说你做油漆可以，到时候这辆车赔油漆的时候必须给他发一个视频，然后他赔他450块钱。最后保险公司的人走了以后，车主想了想，还是算了，因为这个油漆也是原车漆，还是不要喷了。最后保险公司的人员走了以后，我就拿我们这里专业擦漆的一个药水给他擦了一下，就没有了。都是老客户，也没有收他的钱。这个药水的话，很多网友问我是什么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叫做稀释剂，我们喷漆的时候要加一些这个东西。如果大家想买，可能网上可以买到。他这辆车虽然没有挣到钱，但是车主也比较讲究，还给我买了一盒华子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有喜欢小凯视频的，大家帮我点一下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